转一圈，现在想你如果要去这个 city 的话，你就去 city。你如果不去 city 的话，就转一下，然后找个咖啡馆坐一下，歇会儿。然后再走那边那个没看过的，今天我们找到没看过的，再把它拍照片再看一看，就是那个所谓的教堂，所谓的那个经济中心，这个叫经济政治中心。那个地方看过以后照，那个以后晚上，你觉得你要是到 city 这个地方，没有，没有，那个要去 city 玩之后，那你干脆我觉得就在这边转一转，然后看找我们还没去的，再找一找，然后找个咖啡馆坐一坐，喝杯咖啡。我就说你